我很内向，在公司不敢工作，老板的电话不敢接，下班了还不敢加班。我内向，吃完饭都不敢结账，谈恋爱都只敢和自己谈。我很内向，去银行取钱都要戴头套，连上课都不敢睁眼。我很内向，睡醒了都不敢起床。我很内向，坐公交车都不敢说要下车，都是直接开窗户跳下去的。你也像我一样内向吗？